他以为自己的恩师是国家最后的良心，却在悬崖之上用颤抖的双手将枪口对准了他的心脏。他问：老师，您杀了我丈夫吗？是您杀死了为我们保守秘密的神父吗？您是北韩在我国的间谍吗？这个女人名叫徐文柱，曾是前途无量的外交官，如今却成了丈夫被暗杀后被全国通缉的嫌疑人。而她枪口下这位白发苍苍的老人，是她最敬爱的老师，也是她丈夫生前的精神导师任头真。文柱之所以会怀疑她，是因为一连串无法解释的线索都诡异地指向了这位德高望重的学者。第一个看到丈夫密信的人是她，知道神父手中秘密录音的人是她，一个对纸张有着极端挑剔的人，连一张小小的名片都选用特殊材质，而她从老师那里拿到的名片号码拨过去竟是空号。所有的痛苦，所有的线索都汇成了一个最可怕的猜想。然而面对文柱的质问，老师的回答却让他彻底坠入冰窟。他不是间谍，而是追捕间谍的国家情报院秘密成员，一个隐藏了50年的影子。更让他崩溃的是老师接下来说的话。他承认文柱的丈夫，那个竞选总统的和平主义者，就是他职业生涯最完美的作品，一个被他亲手塑造出来的间谍。他要利用丈夫的间谍身份，在历史性的时刻引爆，彻底打碎国民对和平的幻想，将国家引向他认为正确的道路。文柱的世界彻底崩塌了，她嘶吼着：你疯了！原来她所经历的一切，丈夫的死，自己的逃亡，都只是这个疯子为了实现自己扭曲信念而布下的棋局。她所坚持的一切都成了别人剧本里的笑话。她愤怒地与老人扭打在一起，却被对方挣脱，狠狠地摔在地上。就在此时，一个神秘男人的声音从电话里传来，他警告文柱，这是一个陷阱。原来老师早已布下天罗地网，他逼迫文柱带他来此，就是要将他置于死地，并且他已经用文柱的手机向敌人泄露了他假的偷渡地点莫拉港。神秘男人在电话里指导他，不要去对方希望你去的地方，要去就去你自己选择的地方。文柱将计就计，绑架了老师，驱车赶往真正的目的地。然而他要面对的敌人远不止老师一个，另一个让他意想不到的背叛来自他的婆婆意林集团的会长。这位一手遮天的女强人在电视上看到文柱被捕的消息，脸上露出了冰冷的微笑。没错，向媒体泄露文柱与丈夫情人录音的正是她，而她的动机源于一种近乎病态的占有和嫉妒。这一切都要从一份跨国遗产说起。一位名叫荷西的律师从巴拿马远道而来，带来了一个惊天秘密。原来文柱的丈夫生前在巴拿马成立了4家空壳公司，名下拥有一块位于阿根廷的广袤土地，总资产高达2兆韩元。而一直以来代表她丈夫处理这些资产的代理人名叫史黛拉·杨。当文柱以为自己抓到了揭开丈夫死亡之谜的关键时，律师却说，种种迹象表明丈夫死后有人仍在冒充他，企图侵吞这笔巨额遗产。而当律师问及文柱丈夫的亲属时，文柱说出了一个名字，一个让整件事急转直下的名字。那个代理人史黛拉·杨正是她丈夫私生子的亲生母亲。文柱立刻意识到这笔钱根本不是什么遗产，而是解开所有谜团的钥匙。她果断给了律师5倍的佣金，让他彻查这些空壳公司过去5年的资金流向。他坚信这笔钱的背后隐藏着比谋杀更黑暗的秘密。与此同时，那个代号白珊瑚的神秘特工也在追查史黛拉·杨的真实身份。他动用所有资源，从军火交易到行动轨迹，是要挖出这个女人的全部秘密。而文柱则带着被绑架的老师，按照神秘男人的指示，来到了一处废弃的建筑。这里，她的婆婆意林会长早已带着人马在此等候。一场2个女人的终极对决即将上演。文柱举起枪，直面这个毁了她一生的女人。妈，是你杀了俊逸吗？她口中的俊逸是丈夫的私生子，也是她一手带大的孩子。婆婆冰冷地回答，不是。她眼中没有丝毫的悲伤，反而是一种解脱。她说，那不是俊逸，而是丈夫和别的女人生的孽种。她亲手养大这个孩子，只是为了控制他，把他当成维系家族的工具。然而俊逸却因为文柱的存在而改变，
他变得有了自己的思想，不再是那个任他摆布的傀儡，这让他感到了失控。于是他毫不犹豫地除掉了这个背叛自己的棋子，一切都是因为文柱。汉南，动手！随着婆婆一声令下，他身边的女保镖举起了枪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文柱忠诚的助理美智挡在了他的身前，用身体推开了保镖。大使！美智大喊着，现场瞬间陷入混战。就在这时，另一条战线传来了惊人的消息，白珊瑚找到了史黛拉·杨的下落，或者说是她的尸体。在一个隐秘的房间里，他制服了一个女人，逼问她真正的史黛拉是谁。女人在死亡的威胁下说出了真相。白珊瑚在房间的抽屉里找到了一本美国护照，上面的名字赫然是 Stella Young， 出生日期是1954年。史黛拉·杨，这个贯穿始终的幽灵终于露出了真面目。他不是什么情妇，也不是军火商，而是几十年前负责建造那艘引发战争危机的核潜艇的关键人物。那2兆韩元的资产根本不是遗产，而是建造潜艇的秘密资金。画面切回混战现场，警察破门而入，老实人头真高喊着只要是武装间谍，格杀勿论。他想借机除掉所有人，然而助理美智却先一步开枪击中了他，同时另一人引爆烟雾弹，现场大乱。在弥漫的烟雾中，白珊瑚出现了。他没有恋战，而是果断地拉起文柱向外突围。不管发生什么事，先找到徐文柱。受伤的老师还在疯狂下令，逃出升天的2人在海边诀别。文柱问他：我要怎么信任你？他回答。2人紧紧相拥，随后纵身跃入冰冷的海水。在下沉的黑暗中，文柱做了一个梦，他看到了那艘幽灵般的潜艇，他静静地躺在海底，仿佛藏着所有问题的答案。是谁杀了她的丈夫？母亲为何痛苦一生？她为何放不下失去的孩子？又为何对那个一次次将她置于险地的男人心生渴望？她奋力游向潜艇，想要触摸那冰冷的钢铁，以为这样就能得到解脱。就在她即将窒息时，一双有力的臂膀将她从深渊中拉起，是白珊瑚。他们冲出水面，在劫后余生的喘息中忘情拥吻。海面上只剩下无尽的黑暗和2个在风暴中相互取暖的孤独灵魂。 I want every arms deal contract, her history, who she met with, where she's been. 너도 참 대단하다. 난 잘 맞을 거야. 어머니, 주희 씨를 죽이셨어요?